家好，欢迎来到明星面面观。光俊作为这两年发展速度最快的男星之一，拍摄了很多作品以及综艺。说实话，最出名的还是他的代表作。之后拍的很多作品，例如《你好》《火焰蓝》《致我们甜甜的小美满》等等，都不是很优秀。可就算如此，光俊发展的还是很好，起码比前同事好。前同事自从出事后，似乎也不想看到光俊好过，屡次出面攻击、内涵光俊。近日光俊被前同事发文怒斥，事情起因是光俊商务资源宣发中发布了一张很隐晦的照片，被 CP 粉看到后又忍不住开始臆想。前同事得知后便写了一封手写信，亲手拆 CP。 前同事直言自己跟光俊除了工作私下并没有交集，并且已经快一年没有联系了。对于光俊商务屡屡出现和他有关的元素是他无法干预和理解的，前同事这句话说的就像受害者一样，看来是觉得自己被封了，也吃不到好处，不能白白让光俊吃了。光俊被前同事发文怒斥，恶意引导 CP 粉造谣，还称其早晚会得到报应。从原本的 CP 到现在的互不相让，娱乐圈也太现实了。光俊面对前同事的怒斥，蓝里传闻在五四青年节当天发布了新歌《青年》，说光俊的这种做法是正确的，面对已经被封的前同事没必要在意，就算他做再多说再多都没人愿意听。网友看到光俊面对前同事的攻击后一脸无所谓，顺便还发布了一首新歌的样子，纷纷表示细节见人品。光俊一门心思营业，前同事却因对自己没影响的事出来蹭热度，这一个小小的细节就能看出两人的人品，一个出名后努力发展自己，一个因为小细节彻底翻车。不管是明星还是普通人都不能得意忘形，一旦得意忘形就忽略了细节，一个小小的细节就可能让你身败名裂，就反映了你的人品。光俊这段时间虽然发生了很多事，风评受到了很多影响，但我相信他不会步上前同事的后尘，不管他怎么攻击都是无用功，因为光俊的人品从一个个小细节就能看出。光俊在五四青年节当天发新歌，先不说好不好听，这份心意就值得人点赞。最后希望前同事老实一点，既然已经被封就别再出来露面作妖了。光俊面对这种人品有问题的人就要当看不见一样，但凡正眼看他一眼，前同事就会变本加厉，把自己当大人物了。大家认为呢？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